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小胖。今天咱们来到黄河啊，继续寻找黄河鲤鱼啊，跟着我的镜头来吧。一天能用多少只了啊你？一包很少啊，这很蚯蚓几个，一4、5个案子，基本上一天这一包有的。2包。你一天几包食？2包。用2包食啊？ 7块钱。然后再钓上个钩子。一个钩子一会儿1块5。行啊，你又不抽烟，你全了一天抽盒烟吧。俺这一天一上午钓鱼，一上午1盒烟，操这，10来块。我这才抽烟不趁这了更不行。还喝酒吗？啊，酒喝点。酒好烟喝，酒一天大碗的酒。一天大碗的酒。你这行啊？行。菜不讲究。这太老干清开。开2级刀了，反正也算癌症死不了呀，啥的。你这不要紧啊，你就是办了15年了。你开了刀以后啊，你主要是心情啊。你从黄河边上。也老干瞎死了，我也瞎死了。关键精神啊，关键是精神。对，关键是这个。哎，精神垮了就垮了。你打个比方吧，你要是从十里见天光早着晒太阳啊，那就不得行。你上黄河边上来干干活，种个地，钓个鱼啊，哎，这心情舒畅了点。哟，今年钓的有80条了吧得？哎，可是80条多了。那夏天那有没有一天的平均？一天的30条。有好你们说的话，80条不成问题啊。有6、7斤了，30斤了。那可能是放生的。不是，放生的谁也光说放牛大的。那边有个放生园啊，俺周云在纪念馆那是个放生园。他讲的是许愿他也不放牛大的，弄得小的一回空吃了。黄河的鱼不是看出来的吧？看出来了。看出来。嗯。那它涨水啊，它的水困泡出来的。哦。那个鱼真大，那鳞挑白好几牛朝下一样，能宽能粗。真过瘾哈！你一年的话得30、40条嘞。哦，你这船网子干钻的吗？不是。干一钻。好近吧？啊。这船网子带劲吗？这又换了杆子了。杆子中那个拿那个就弄大铁，我又换回去，那个啥塑料管子嘛。啊，这个塑料管子是江河的。之前这里断里了，又弄块 PVC 啊。行。PVC 管子。光水胶布粘上了。光这个。大鱼会得做了呢。做了门了没有啊？真大山做嘛。它里边还有固定钢筋，看来是。钢筋在新上这个。嗯。看上。好的，你看怎么成是。加湿啊。你这船网子厉害了，他是真的远不如他。专门抢鱼的，那夏天哈。这个船网子可出力了。这个真少。哼，这个船网子得办的80斤鱼了最少的。前几年哈，你是从去年开始的，前几年哈你不钓，你光拿着船网子，你光拿船网子撵网子去了卡了的。前几年光下地笼多。前几年，打去年开始就研究上钓了。不呀，下河了就懒了就算了。看你从年轻那边看着那大鱼的。从年轻就爱逮。逮着海上抓鱼，是那个拉那个岛鱼，把西南风拉上来最多，西南风一往拉山里了。这黄河岛鱼绝种了。没了。但今年还国强那个谁呀那个，不是国强那个叫亮亮。亮亮下年往这还逮上啥岛鱼了？黄河岛鱼啊。岛鱼会是绝种了不是？很少，它不是绝种，它上不来了，它实际上是。你钓的那鱼啊，送礼光送出去了7、80斤了。7、80斤也多。现在家里还多少？家里还有点30、20斤。30斤、60斤了。你可是你要是按照那么说的话，你加上吃的呢，你送还得送个80斤了的。早得送出鱼打进去。你的心态很好。冰箱高开了啊，加上孩子那样高开了。冰箱，连上头下头。多了我就使劲打磨出来，夸出它来，浇的一块块的，我的搞得连上头都高多了，
给我叫的快快的。掉进了黄河里边。我就炸出来，小孩们也吃也上卫生，炸出来就没有了。那海洋盖那个楼就是我那个楼房子呀。搬迁了。搬迁了。不过大爷掉进了黄河里，吃不了了，现在，成了家里的冰箱都放不开了。